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韩。现在我们的家用车到第六年以后，每两年就要上一次检测线审车。这个时候，很多朋友啊就怕麻烦，怕这个审车不会过，就去找黄牛代办。其实这样呢，会多花很多冤枉钱。今天呢，我就来告诉朋友们，咱们审车之前应该做哪些准备，以后我们就可以自己去审车，既简单又省钱。首先呢，就是车辆的一些证件，比如这个车辆的行驶证，还有原车主的身份证。其次呢，就是车辆的一个交强险保单，还有这个车船税证明。啊，这两项呢，现在都是电子化的，所以咱们拿一部手机就可以。车辆上检测线审车的第一项就是外检，外检当中非常重要的一项就是轮胎尺寸，就是现在我们车上装的尺寸一定要和我们的登记证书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绿本上的尺寸是一致的。如果这个有差别，很多审车都过不了的。所以很多朋友啊，比如我们原车是205的轮胎，现在换了215的轮胎，咱们最好把它恢复到原车状态再去审车，不然到时候呢还是要很麻烦。那第二项呢，就是太阳膜的颜色。很多地方啊，这个七座以上的车，太阳膜的颜色如果太暗，从车外面看不到车里面，很多审车呢也是不会过的。所以咱们提前一定要问好。像我们车身上的车漆啊，有些地方有刮刮蹭蹭，需要钣金喷漆，这些审车呢都是不管的。啊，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灯光部分，像我们的前大灯，还有这个后面的刹车灯、倒车灯，还有这个雾灯呢，这些咱们去审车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提前准备好，确定这些灯光呢都是正常的。特别是前大灯，很多车灯时间久，这个车灯就会发黄，导致这个亮度不够，这个时候我们去审车的时候啊也是不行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提前处理好。接下来就是我们车辆的制动部分，制动部分包括两项，一个就是手刹，一个就是四轮制动力。那咱们的手刹呢，咱们很多车子开久以后，手刹都不是太灵敏，所以建议大家在去审车之前一定要去修理厂把它给调整好。因为在审车当中，如果手刹这一项不过，你还是要中途去修理厂维修好才能再过来审，很耽误时间也非常麻烦。那四轮制动方面呢，咱们在审车之前检查一下刹车片就行。最后一项就是尾气检测，这一项呢现在非常的重要，而且也是很多朋友去审车遇到最多的一个问题。不管你的车子跑多久，不管你多少公里，我建议大家去审车之前把节气门给清一下，然后换一个新的空气滤芯，这样可以增加车辆的进气量，发动机燃烧更好，排出来的尾气它的有害物会更少。如果咱们有必要呢，把火花再换一下也可以。这几项做完之后，咱们去检测站审车途中啊，最好使这个发动机处于一个热机状态，能跑一跑高速是最好的。因为发动机在热机状态下，发动机燃烧更好，排出来的尾气有害物会更少。因为发动机在水温没有正常之前，它的喷油量比较大，所以它燃烧以后排出来的有害物就比较多一点。如果发动机水温正常，而且发动机呢也经过一段时间的高速以后，发动机内部的温度比较高，燃烧状态就比较好，所以它排出来的有害物就更少一点，所以我们去审车啊，尾气就比较容易过。特别是一些10万公里以上的车子，很多冷车状态去审车的时候，尾气这一项都不会过，但是车子跑热以后就没有问题。另外就是大家应该在网上看到过一些报道，因为汽车年审导致发动机报废，其实这个呢很多是跟我们的发动机本身质量问题有关系的。因为很多发动机啊可能本身就有问题，在年审的时候尾气这一项它是需要提高发动机的转速，可能达到3-4千转，如果长时间持续这种高转速，有些发动机本身有内伤的话，就会导致发动机直接报废。另外发动机的磨损一般都发生在冷车状态下，所以咱们在冷车状态去审车到尾气这一项，如果长时间提高这个发动机的转速，这样持续下去，对发动机的内部磨损是不可逆的，所以大家很有必要在审车之前啊，一定要保持我们的车辆是一个热车状态，这样不只对尾气检测有好处，对我们发动机的保护也起到很大的作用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请关注小韩，再见。